咳嗽是生活中常见的困扰，每当夜半咳嗽响起，不仅打乱睡眠，也让工作和学习失去专注力。咳嗽的背后原因多样，可能是感冒，也可能是过敏、污染空气，甚至长期慢性疾病。每一次咳嗽都是身体的警讯。喉咙的刺痒、声音沙哑，还有胸口微微的闷痛，这些不是绕在日子里，让人无法安静喘息。为了寻找温和又有效的缓解办法，许多人将目光投向天然疗法，蜂蜜成为热门选择。蜂蜜来自大自然的恩赐，含有葡萄糖、果糖及多种抗氧化物，是营养丰富的天然产物。蜂蜜最受瞩目的止咳功效，是它能在喉咙表面形成保护层，缓解咳嗽时的刺激。同时，蜂蜜具有天然抗菌成分，不仅能滋润喉咙，更可助身体对抗感染。多项现代医学研究证实，蜂蜜对缓解儿童和成人咳嗽都具明显效果，甚至优于某些止咳药。美国宾州州立大学的实验指出，蜂蜜能减少夜间咳嗽的次数，改善睡眠品质。世卫组织也推荐蜂蜜作为安全的缓解咳嗽疗法，尤其适合无法服药或仅有轻微感染时。蜂蜜柠檬水是简单又高效的止咳饮品。温水融入蜂蜜及柠檬，双重滋润，补充维生素 C。生姜与蜂蜜的结合，能舒缓因天气寒冷或痰多导致的喉咙不适。洋葱与蜂蜜制成的糖浆，有助于抗菌消炎，也让咳嗽不再难以忍受。蜂蜜加蒜头是面对感染性咳嗽时的天然选择。蒜头的抗菌力加上蜂蜜润喉，简单易行。但使用蜂蜜时也要注意安全，每日不宜过量，幼儿与过敏者都需谨慎。购买蜂蜜时，选择纯正有机产品，避免添加糖或人工成分，最大化健康益处。相比市售止咳药，蜂蜜副作用更少，价格亲民，还能附带提升身体防御力。如果咳嗽持续超过2周，或伴有其他严重症状，应立即请医师诊治。蜂蜜不仅止咳，更是守护家人健康的重要伙伴。将蜂蜜融入日常饮食，让天然的呵护常伴左右，给生活带来更多安心与温暖。